现在我们要教的叫做常见的力，第一个是跟各位介绍力，叫力的概述。好，力的概述，认识什么叫做力。我们是用所谓的操作型定义，是用它所产生出来的效果，产生出来的效果。我们嘴巴上说你弯弓射箭，你拿球去投篮，我们都说你对它施力。那我们用它所产生的效果来认识说，哦，这个东西有受到力。那对东西有受到力，力的效果有什么？有两个，第一个叫做产生形变，形状的改变，包括弯曲，包括伸长，包括缩短。国中基本上都是伸长，国中基本上都是伸长，形状有改变。国二学这个，形状有改变。第二个叫做改变运动状态，改变运动状态，这个是我们国三时候要学的改变运动状态。所以考试有个题目说，请问你下列何者有受力，或者下列何者没有受力？我怎么知道？看它有没有形变，或者有没有运动状态改变。有就是有受力，没有就是没有受力。然后有形变或者是有运动状态改变，就表示有受力，表示否则就是不受力，或叫做合力等于零，合力等于零。那么这边有一个运动状态的改变，运动状态改变指的是变快，或者是变慢，或者是转弯。国中基本上不太有一个圆周运动有转弯的事情，但基本上都没有转弯，都是变快或者是变慢，变快或变慢。所以改变运动状态就是变快、变慢，或者是转弯方向改变，都叫做改变运动状态。再说一次，考卷问你这个情况有没有受力，怎么知道有没有受力？如果有形变，有受力；如果有运动状态改变，表示有受力；如果都没有，就叫做没有受力，还是没有受力。力的作用方式有分两个，一种叫做超聚力，不用碰到就可以作用的，有三种力是超聚力：重力，就是所谓的引力；静电力；磁力。这个小学就应该看过玩过了嘛，磁铁的互相吸引跟排斥，不用碰到就可以吸引跟排斥。OK， 叫做超聚力，不用接触就可以产生的。这些都是用我这些讲法，都是用我们日常生活经验的说法。要碰到或者是不要碰到，那要碰到叫做接触力，像这些都是接触力，弹力、摩擦力、浮力，这三个力我们后面都会教，这三个力我们后面都会教，它要碰到才有作用的，这个叫做接触力。所以力分两种，一种叫超聚力，一种叫做接触力，要碰到或者是不要碰到。那么力的测量，我们这边要教学叫做用所谓的虎克定律，这是我们后面的学习重点，来经由虎克定律知道这个力量有多大啊，请你做一点简单的小计算，算算力量有多少，这个未来才会教。那么这有个单位的问题，单位力的单位有所谓的功克重或者是公斤重啊，这个我们后面会讲，就是在地球上受到的引力啊，一公斤的东西受到地球力量一公斤重，公斤重、功克重，然后还有一个叫牛顿。我们国二的时候基本上都是用功克重或者是公斤重，国三的时候用的叫做牛顿。那当然有两个单位，就有个单位换算的问题，那就先背一下。一公斤重是 9.8 牛顿，以后会告诉你为什么，以后会告诉你为什么。你就现在就先记一下，一公斤重是 9.8 牛顿。国二我们大部分都直接用功克重、公斤重，国三我们会用牛顿做它的单位。这就是跟各位介绍一下力会产生的作用，力会产生的作用，然后呢跟你各位讲一下它的单位，把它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